山青云白不知处，玄门兰室隐归途。晴起笛鸣雨深情，锦瑟玉箫传佳音。研墨不止言未尽，弃笔翻燕心难停。见菊软如兰气露，梅红烛碧染酒屋。论如何使兰二公子家规饭满离场。年节期间不上课，姑苏兰氏的外姓门生都放了假回乡探亲，而本家在外云游历练的弟子则有不少趁此时期返回，云深不知处境内四处白衣飘然。初七那日，众长老与家主开年度检讨会，其实就是辛苦的泽无君要独对一众资深大佬做年度报告并接受质询。接着长老们要针对新一年度的家族事务拟定计划大要，故所有德高望重的老人们全都关在议事厅。小辈弟子没人管，雪又停了，一众少年自是跃跃欲试地准备玩闹。韩光君早早结束自己的诘问任务，给魏无羡另开小灶做了腊牛肉炒面与炖汤当午饭。饭后魏无羡不知从自己的什么收藏堆里找到一颗蹴鞠，兴高采烈地拉着韩光君纠集一群兰家少年到后山空地。蓝景怡往长方形空地两侧各架上一张绳网作为球门，准备来热血相斗。蓝景怡的堂兄蓝景国算了算人头，问道：两队各7至11人，人数是够，可是谁当裁判？韩光君。魏无羡靠在场边一棵枯树干上，闲道：当然不，我领赤队。为了避免实力悬殊过度碾压你们，韩光君自然要领白队。话落，他狡猾地朝韩光君眨眨眼。蓝湛，我老早就想与你一决胜负了。蓝忘机波澜不惊道：我领白队，至于裁判，自有人选。众人转过头，见到一脸心有余悸的泽无君走来，纷纷投以同情的目光。家主辛苦了。蓝忘机颔首为礼。兄长。魏无羡打趣道：泽无君，长老一会情况可还好？蓝曦臣苦笑点点头。尚可，总之今年度的族务大抵有个章程了，其余的由长老各自议定细节。他无声吸了口清新空气，神志一清，摆脱上午的劳心劳力，温言道：我来充当裁判。蹴鞠为历史悠久的竞赛活动，难得比试一场，大家可尽力而为。于是众人抽签，大略将人数平均分配为赤白二队。赤队前锋是魏无羡，守将为蓝思追；白队前锋为蓝景怡，守将为蓝忘机。两队各领其余9名蓝家弟子，每队共11人。人选既定，众人纷纷换上合身舞袍，赤队手腕上多缠一块红布条，以为区别。两队在场地中央面对站成2排，负责开球的蓝忘机与魏无羡各自上前一步，迎面相对。蓝忘机依然面色稳静，魏无羡则笑得自信飞扬。蓝曦臣笑眯眯取出一枚铜钱，交给魏无羡，朗声道：开球。魏无羡灵巧地抛起铜钱，电闪一瞬间将钱币盖在自己手背上，而蓝忘机道：正面。黑衣青年笑了一声，亮出手背上的铜钱，反面。蓝曦臣将皮革缝制的蹴鞠抛向魏无羡，宣布：赤队先攻。好。魏无羡利落一记长传，将蹴鞠踢向白队球门方向，高声道：孩儿们，跟上！谁是你孩儿？同属赤队的蓝景泰，应该是蓝景怡的堂弟，边曹边跑，却配合得十分到位。他越过堂哥蓝景怡的封锁，对队友比了手势。这边。魏无羡指挥道：行，景安给他。自己则往球门禁区跑。白队的球员尚未抵达禁区防守，但禁区已如铜墙铁壁，毕竟只消韩光君往绳网前一站，那块地方就感觉完全攻不下。看来第一球就是我与你1对1决战了。魏无羡跑动之间，足尖轻勾，带到蓝景泰的传球，对蓝忘机一笑，飘逸旋身射门。蓝忘机面无表情的一步抬臂，以一种写意的镇定截住了球，仿佛早已料到魏无羡的举动。他有身高优势，力气更大，截住飞速撞来的皮球时几乎无可撼动。截球时发出响亮的砰一声，让人忍不住怀疑皮球会当场被挤坏。蓝景安目瞪口呆，这样真的有办法突破吗？蓝景泰掩面，对手好强啊！白队中锋蓝景国一脸崇拜地表示：韩光君真是门神。魏无羡毫不介意：别丧气，多攻几次，韩光君总有挡不住的时候。转身前还不忘对蓝忘机抛个小眼神，才拔足奔向己方球门回防。
听见他的话，蓝忘机似乎愣了一下，耳根泛起机不可察的粉色，也不知是想到了什么。泽无君在旁掩嘴而笑：“大家上啊，思追没什么好怕的。”白队前锋蓝景仪一马当先，眼看要靠近赤队球门禁区，不料魏无羡领人包抄，阻住他的队友。蓝景仪一不留神，脚下的皮球瞬间被抄走。蓝景仪原地懊恼大喊：“啊！你们有门神，我们有神速前锋呢。”蓝思追温雅笑道：“胜负未定。”蓝景仪指着飞快带球跑向自家球门的黑衣青年背影：“景国、景明，挡下他！”这次魏无羡可没选择直接和蓝忘机硬干，迂回与队友传球了3次，让蓝景泰挑了一个十分别扭的角度射门，而他却刻意站在蓝忘机附近，吸引人家门将的注意力。蓝忘机及时抄的蹴鞠拿在手里，阻断这次进攻。此时忽然听见魏无羡笑着打量他，轻声说：“蓝湛，没想到你穿合身劲装这么好看。”蓝忘机望向他，蓝忘机很少穿劲装，又是束发，一身白底绣云纹的织锦舞袍贴着他的肌肉轮廓，前胸绷紧，肩宽窄腰，手臂充满了力量。魏无羡声音很低，眼神却若有所指，放肆道：“让人很想。”蓝忘机专注地听他说话。蓝景安忽然喊道：“守门员持球超时！”哈哈哈！魏无羡坏笑着跑开了。蓝曦臣哭笑不得地举起手，下令道：“白队，守门员犯规。”蹴鞠规则，守门员以手控球，不得过久。蓝曦臣将球交给赤队，魏无羡乐呵呵地重新发起一轮进攻，虽然没有进球，但着实让白队的蓝景仪等人咬牙恨了一把。魏前辈真是太了解韩光君的弱点了。这大约是在蓝家办的数次蹴鞠娱乐竞赛中，守门员犯规次数最多的一场，全是白队守门员犯规。而蓝思追虽为赤队守门，但并不需要搏命防守，因为魏无羡没给白队前锋们太多射门机会。白队的铜墙铁壁遇上赤队的撩人前锋，几次关键掉链子，最后竟然真的被一个罚球给得了1分。裁判蓝曦臣拿着空白符篆充作黄牌，写了好几次魏无羡的大名，竟一次都没能发出去。理由无他，魏无羡没有对守门员做出任何暴力行为，也不阻挡守备，他就只是偶尔摸一下守将的脸，或者点一下守将的鼻子，又或者眨眼浪笑而已。蓝曦臣哭笑不得的心想：怎么就没有一条规则可以判球员不能在场上抛媚眼呢？他觉得蓝忘机都快被撩出火来了。蹴鞠竞赛最终以1-0结束。一直到逼近晚膳时分，食堂将要开饭，姗姗来迟的蓝忘机与魏无羡2人还听见食堂里充斥着下午球赛的热烈讨论。蓝景仪愤怒：“魏前辈太狡猾了，他一直干扰韩光君防守啊！”蓝景国附和：“就是，要不是那个罚球，韩光君根本不可能失手。”蓝景泰耸肩：“你们守门员自己犯规，还好意思说？”蓝景明抗议：“还不是你们赤队前锋用了那个不怀好意的手段。”蓝景安反驳：“你们白队怎么不检讨自己都靠近不了我们球门？魏前辈超强！”蓝景仪不满：“赤队用不入流的手段去分。”蓝思追苦笑：“这就是韩光君的罩门嘛，你们又不是不晓得，早该换别人上去防守魏前辈啊。”蓝景国扬声道：“不，我们白队才是最强的，再战定不输你们。”说完，他转头向蓝忘机道：“韩光君，明日是最后一日例假，我们可否再赛一场？您一定要领我们，让白队血耻。”蓝忘机颔首：“可以。”蓝景安不服气道：“行啊，再战也是一样的，我们赤队才强。”他也转头向魏无羡问道：“魏前辈，明日再战。”魏无羡表情倒是有些古怪，他不着痕迹地按了按自己的腰，勉强答应：“行吧。”于是白队成员与赤队成员开始你一言我一语地分成2派，互相较阵似的往来。此时与其余长老一起进入食堂的蓝启仁闻言气得吹胡子瞪眼，斥道：“家规第30条，不许结党排旁，忘机家规20遍。”魏无羡瞪大眼：“这比我当年传纸条罚的还多。”蓝忘机心甘情愿道：“是。”魏无羡心里乐道：“光风霁月的韩光君今天依然家规犯满离场了。”如果你喜欢我分享的小说，请点击订阅频道，你们的观看是我剪辑影片的动力，感谢您。